小东东，小东东哦。仔细听，没有听错，就是小东东，但不是在叫小 baby。小东东是一条路的路名，这条路就在云林斗南小东区里。当地居民表示，不只有小东东路，还有小东西路、小东南路、小东北路，中间那一条就叫小东中路。这一整区真的被小东包围了。东升起，嘿，哎喂。这可爱的路名在网络上引起热烈的讨论，还有人留下冷笑话，吃饭睡觉打东东咯。也有网友立刻奉上港片的片段笑倒一片，也让不少人直呼经典啊。除了可爱的小东东，斗南还有一处景明街合作街，路牌上下放就成了景明合作，还恰巧在警局旁边，令人会心一笑。迄个证明这以前都拢叫做宿舍，啊边仔一个合作街，啊证明合作安尼。全台各乡镇搞怪路名百百种，台中甚至还有一条市政北七路，蝉联民众心中搞怪路名第一名，惹人发笑，但也让人印象深刻。记者廖元斌、刘若珍，云林采访报道。